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安妮的空间，我是安妮。关于乌龟的故事呢，我还得从我刚来美国时8个月后的一场车祸讲起。这场车祸让我的生活进入了一段极其痛苦不可预测的时间。为了摆脱这种痛苦跟恐惧，确实是恐惧，除了医院治疗以外，我尝试着各种的民间偏方秘方，曾经吃过自己在正常情况下打死我也咽不下的东西。听说那个生的泥鳅捣烂后，生泥鳅捣成肉末吃下去可以治什么什么。其实我出车祸以后，我几乎没有跟我的中国家人提起过，因为那么遥远，除了给他们担心以外，就还是担心医院也治不好，这么多民间偏方都治不好。我觉得告诉他们只能给他们增加担忧和思想上的负担，会搅乱他们的生活，所以我一直就没有跟家里提起过。但是跟父母聊天嘛，都会聊到一些日常生活的一些东西啊，像我们这边的这些乌龟啊、野鸭子呀，哎呦，说到这些，家里人可来兴趣了。有一次跟我妈妈聊电话的时候说，哎呦，我说我这边好多好多的乌龟哦，好多好多的野鸭子哦。因为我妈妈身体也不好嘛，对健康这一块她就会更在意嘛。她说吃了乌龟血有多好多好，乌龟胆吃了怎么样怎么样。其实你说我在那个痛苦中，她这些话对我是很有作用的。而且我也看到很多的传说中啊，关于蛇胆啊、乌龟血啊、乌龟胆啊，说有神奇的祛病健身的效果。当时在网上说这个乌龟头把它碾成粉末，每天早上放到稀饭里去吃，可以治脑震荡。当时就去试，其实没用，因为当时我也不认识这个乌龟，公跟母不认识，就知道它是乌龟，知道它是水鱼。后来那个乌龟好大好大，我现在都不知道怎么说。其实我看到它的时候我也感到太大了，第一是大，第二呢，其实杀生，面对一个活活的生命，你去杀它，其实还是心里有障碍的。但是自己那种痛苦吧，想想自己的痛苦，还是要克服这种障碍。打开乌龟的壳，看到里面那肚子的蛋的时候，我内心是很纠结的，很矛盾的，可能100-200个蛋，但是当时乌龟已经杀了，也没有办法挽救，那就只能是继续。再加上病的那种痛苦吧，其实我当时杀的是一个鳖，是王八，好大好大的王八。乌龟胆我也吃了，咽下去那一刻是真难受，真的是想吐出来，但是在吐出来之前我还是把它给咽下去了，就想着因为这一下难受的是一下，这个车祸后面留下的这些后遗症却是持续不断的。那为了解决这个长期的问题，我也只能强迫自己咽下去，再难我也得咽下去。其实后面看到好多这些文章吧，说这些寄生虫啊什么的，其实你想着就恶心，说实在的，我现在回想我都恶心。但是在那种状态下，有时候是人真的很渺小很无奈。我们中国人都知道乌龟它是有灵性的，都说乌龟是长寿动物，不吃不喝很长段时间它也不会死的。其实不是乌龟了，万物皆有灵，人太渺小了。人在正常情况下，没有灾难没有病痛的情况下，觉得自己很了不起，认为自己能干这能干那。你真正有病的时候，遇到灾难的时候，你才能认识到自己是多么的渺小，多么的无助。到后面因为一个奇遇，把我的病好了以后，那我生活也就恢复正常了。恢复正常呢，我经常就会把一些食物啊，我就拿到后面来喂这些野生的动物啊，乌龟啊当然是其中一部分。哎呦，那时候我才发现那里面就好多乌龟，我能看出来他们对我是又爱又恨。他爱当然是爱我的食物，恨当然他是恨我杀了他的同类。
随着时间的推移吧，因为我经常就为他慢慢慢慢也跟他们有感情，感情归感情，你杀了他的家人，他还是不那么轻易忘记的。在吃东西的时候，你给他东西吃，他只是被那种欲望和生活的需求暂时忘记了对你的恨。等到一逮着机会，他还是想报仇的，这是也是一种天性吧，动物的天性吧。我这样就跟乌龟结下了不解的恶缘，也是我自己当时认识不到的。到后来我明白了它杀生这个道理的时候，那已经来不及了。来不及是来不及，但是任何事情你明白了，尽量去做好的。所以我以后就经常会来喂它们，也尝试跟它们沟通吧。其实他们也能理解，能看得出来他们能理解。理解归理解，放下仇恨啊，还是不是件容易的事情。因为我伤害过他们，我自己是知道的。他咬我的时候呢，只是当时痛，我会被惊吓。其实我内心是非常平静的，因为谁都一样嘛。你伤到他，你让他出出气。有一次，他把我的手咬了，其实2个月后面才基本上恢复。哇，那个这个鳖，那个很大的鳖，开始就是在我在喂他吃那个肉，他吃的可开心了，我也放松了警惕。他突然就来咬我的手，因为我没有防备他嘛，他的牙齿非常的锋利，前面2个牙齿真的就把我的那个手指甲真的是直接就抓破了。他当时咬我的时候，真的是玩命的咬下去的，但是他一咬到我的时候，他可能也感觉到，也是一种心理很微妙的状态吧，可能是觉得我每天对他们那么好，也不是有意犯下的错吧，所以他就松开了，好像松开以后，他觉得他伤到我，他是有歉意的，我能看得出来，但是我也不出声。我就把手放在那里，我就让他看你咬到我了，你出了气了吗？你舒服了吗？如果你舒服就好。其实从那以后，他就不再咬我了，他也看得出来我跟我的善意，也许他也就从此以后原谅我了。从那以后呢，其实我就可以跟他们欢快的玩了。哎，我现在跟他们在一起，就是摸摸头啊，摸摸他的腿呀，看看他们的小尾巴、小屁股啊，他们。那嘴里怎么整，嘴里怎么弄？我跟乌龟这个渊源吧，可能也许就这样解开了。其实是因为我知道了这个杀生的利害关系，我发自善念想去善解，所以呢，他也能感觉到我的善，这种关系才化解了。我们就这样成了好朋友。